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云熙。这次就是为新专辑里边的主打歌《等风停》拍摄 MV。你说风要来了，你的行李就放在旁边。第一次在这种树林里边拍摄 MV， 有一种让人心旷神怡的感觉。等风停这首歌就是一首关于祝福和守候的歌曲，信啊家具啊，很好的表达出了我们这首歌的一些寓意。陪着你到远方，你如果远行去追寻你想要的梦想，我祝福你，如果你要回来，我也会守候。无论何时你愿回头望，我都会做你最暖的光。别看咱们今天天气挺好的，阳光明媚，但其实温度比较低。今天同时还会有一些夜晚的部分也会拍摄，其实任务还蛮紧张的。对，晚上的话我估计会比现在还要冷。回来了，哎去了。当风来的时候，你就要随风远扬。愿我的歌化作你的翅膀，陪着你到远方。等风停的时候，你一直吹着风，然后就挺冷的。虽然比较辛苦，但看完拍出来的东西，感觉觉得非常的好看，所以就还是挺值得的。无论何时你愿回头望，我都会做你最暖的。我希望另一个平行宇宙的我大概就是一个职业电竞 boy， 对，就是玩游戏玩的贼溜的那种，然后他的目标应该就是拿世界冠军。